真是太可怜了，山区迎来了降温天气。霍加特也不打电话回来问问，还是阿里比较贴心，担心法尔扎内被受冻着凉，帮法尔扎内安装了取暖炉。法尔扎内和阿里走得更近了。山区的早晨灰蒙蒙的，今天山区降温下雨了。法尔扎内早早起来忙碌，帮忙拉过来水管。阿里和亲戚两人正忙着贴瓷砖，昨天已经完成了不少。阿里真的太贴心了，为了让法尔扎内早日住新房，昨晚带着亲戚连夜贴上了很多瓷砖。今天新房装修继续，阿里果然是干活能手，帮着法尔扎内做了很多事。法尔扎内对阿里感激不尽。有了亲戚帮忙贴瓷砖，阿里只需负责准备材料即可，两人相互配合，加快贴瓷砖的进度。法尔扎内也没有闲着，偶尔也会过来参与其中。天气开始转凉了，必须加快建房速度，争取让法尔扎内住新房。阿里准备了一大堆材料，亲戚这几天连续过来帮忙，已经安装了门窗，目前正在装修内部瓷砖。对于家人们帮助，法尔扎内十分的感激，特别是阿里本人，已经在山区帮忙很久了，相信网友们也非常熟悉了。霍加特以打工为借口，已经很久不露面了。一直都是阿里陪伴法尔扎内，帮忙做了很多事情，特别是这间房子的搭建，可以说完全是阿里的功劳。为了搭建房子，阿里每天尽心尽力，踏踏实实帮忙。小屋能有今天的样子，一切还得靠勤劳的阿里。亲戚干活也阿里正在忙着浇灌砂浆，瓷砖内部都要这样处理，把瓷砖加固得更牢固。阿里主要是负责准备材料，两人相互配合，一起为新家的装修共同处理。山区的早晨气温低，法尔扎内也觉得冷飕飕的。阿里放下手中工作，要过来帮法尔扎内安装取暖炉。取暖炉内部有问题了，阿里要拆开帮忙修理。阿里担心法尔扎内手冻着凉，今天就要把取暖炉安装起来。阿里真是一个贴心的好男人。再看看霍加特本人，明知天气降温了，也不主动打电话回来问问法尔扎内如今的情况。霍加特直接杳无音讯了，完全不管不顾法尔扎内，根本没有一个做丈夫的样子。再看看阿里最近的表现，不仅帮法尔扎内建房子，生活中这些小事情，阿里也是考虑得很周到。取暖炉的外壳有些脏了，法尔扎内清洗一下，阿里正在忙着修理。这种取暖炉是利用油料，等下就能安装起来了。阿里陪伴法尔扎内最久，现在网友们都误以为双方才是一对真正的夫妻，两人天天都在一起，的确是走得很近。不知情的网友这样认为，这也是非常正常的。毕竟霍这个大懒汉，加特已经很久没露面了。有的网友甚至不知道还有霍加特这号人物。阿里和法尔扎内一起配合，很快就把取暖炉组装起来了。
此时天空开始下起了小雨，安装取暖炉就很有必要了，不然晚上睡觉会更冷。阿里告诉法尔扎内，有了取暖炉以后，晚上在帐篷里睡觉会很温暖。法尔扎内也帮忙加固螺丝，两人间默契配合，真的太像一对恩爱的夫妻了。法尔扎内和阿里在一起，脸上也是随时洋溢着笑容。等到把油料加注起来，取暖炉就算安装完成了。阿里真的太给力了。取暖炉安装完成后，阿里帮忙搬来帐篷里，很快就能正常使用了。两人在这里试试取暖炉，有了取暖炉以后，的确是能温暖不少。两人在这里有说有笑，阿里的做法太贴心了，担心法尔扎内受冻。今晚取暖炉就能派上用场。随后法尔扎内送过来红茶，亲戚正在忙着贴瓷砖，今天又能完成不少。按照目前的速度，相信要不了几天，山区小屋就能装修完成。看到亲戚和阿里的忙碌，法尔扎内也是十分欣慰。有了阿里和亲戚帮忙，法尔扎内对生活也充满了希望。随后返回来准备午饭，建房的事情交给阿里，做饭的事情交给法尔扎内。法尔扎内忙着准备午饭，等下阿里和亲戚就可以吃上美味可口的饭菜。今天继续煮鸡吃，鸡肉放在锅里翻炒一番，等下直接用高压锅烹煮。做饭这些事情还得看法尔扎内的。鸡肉很快就煮在火上浇油，阿里和亲戚还在贴瓷砖，已经完成不少了。高压锅就是给力，鸡肉很快就煮熟了，法尔扎内倒出来，等下还要加入配菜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午饭终于准备好了，法尔扎把饭菜取出来，阿里过来帮忙，两个人一起把食物送到帐篷里。午饭要在帐篷吃，毕竟山区外面气温很低。几人坐在帐篷里面，吃着美味的饭菜，外面淅淅沥沥的下起了小雨，帐篷里就相对温暖了很多。山区天气只会变得越来越冷，希望新房子早日建设完工，这样法尔扎内就能早日住新房。午饭结束以后，法尔扎内也过来帮忙，帮着阿里一起浇灌砂浆。厨房的瓷砖完成一半了，今天要继续连夜装修，还利用上了发电机。法尔扎内把瓷砖上的砂浆用抹布轻轻擦拭干净，防止干裂后不好清理。亲戚继续贴瓷砖。网友们都说了，既然霍加特不回来帮忙，法尔扎内索性就不让他回来了，让他在外面自生自灭，等到山区新房建设起来，法尔扎能和阿里一起居住。你会支持法尔扎内这样做吗？支持的家人可以说支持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明天不见不散。